同样是生命，但人类和其他物种的生命价值却是天差地远。蓄意杀人会被判处终生监禁，甚至是杀人偿命等重刑处置。但如果杀害的是动物，凶手却能够轻易地逃过刑罚。韩国法务部计划在动物保护法中赋予动物法律地位，一旦在国会通过，虐待或杀害动物的刑罚就会大大的提高了。眼前这只有着深邃大眼的奶油色博美犬名叫真光，目前和大批小狗一同生活在首尔的宠物收容所里。真光活泼淘气，难以想象在三年前曾遭饲主暴力对待，命悬一线。자기가데리고있는반려견이나반려묘들한테그거를화풀이하시는분들이있어요근데얘도자기가화가너무난다고해서자기자식들한테시켜서바깥에땅을파가지고애를생매장을시켜서죽어가는거를신고해갖고서는구조해갖고온상황인데요그렇게해도그사람은자기물건이니까처벌안받잖아요确实，不完善的法律制度让暴力加害动物的凶手逍遥法外。但随着韩国司法部计划修改民法，赋予动物法律地位，遗弃、虐待、杀害动物的人士都会面对更严厉的惩罚。根据韩国现行的动物保护法，虐待或杀害动物的人士可被判处最高三年监禁或罚款3000万韩元，折合马币约10万令吉。民법에그런동물이물건으로 보고있었던거를이제동물이물건이아니다라고선언하게되면이제굉장히근본적인법적세계에서의근본적인평가나인식이달라지는거죠동물을뭐상해를가하거나죽이거나할때그런것들이이제그판사들이구체적으로형을정하고검사들이구체적으로또구형량을정할때반영이될겁니다立法办公室的统计数据显示，虐待动物的案件从2010年的69宗急速攀升到2019年的914宗。疫情期间，遗弃动物的个案也大大增加，从2016年的9万宗上升到2020年的13万宗。初步估计，韩国拥有超过1000万名饲主、600万只宠物狗和260万只宠物猫。推动动物权利的民间团体认为，立法是时代趋势，刻不容缓。食用猫狗的劣行也应该被明文制止。这项法令修正案预计在9月的国会会议上获得批准，使韩国成为少数几个承认动物生命的国家之一。马新社电视综合报道。